好的，那针对刚刚呢，我们再稍微补充一下哈，就是如果说您的这个笔记已经留在上面了，那我想暂时把笔记隐藏起来，请问该怎么做？橡皮擦。好。橡皮擦就没有了，就擦掉了。所以老师不要客气，你跟他讲，我不跟你玩了，我要回到这里。有没有回来了？再回来画笔的部分，笔记有没有还在？这很重要啊，因为有些时候我们就是我好不容易辛苦写了一些东西嘛，对不对？那我就先留在那边，等一下我回来对照一下，我把那画面找给你，这样有没有？有时候我们要稍微对照一下的，你就可以这样比对，好。所以其实它的白板我是觉得很好用，是在于什么？因为它有很多，所以像我们刚刚那个 BL Digital Human， 就是我们要讲人体的时候，有些时候我们是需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，哎，我给你看，这是正面图，我们看这个侧面图，哎，比如说我们要知道，肾不是等高的，对不对？哪一边比较高？你平常我去别的学校，我不会问这个问题的。我来这边才能够问这个问题啊，不是吗？肾哪一边会比较高？因为有一边没有一些东西，所以会比较高一点，对不对？两边不等高嘛。好，所以这样有没有？就同学在看就看得很清楚。而且平常我们看那个肠子，升结肠、横结肠，大家都有一只平面，可是事实上我们从这边看，有没有发现横结肠很明显的往前？对啊，因为我们平常用正面图就看不出来。那如果你要让同学看得更清楚，我就给这个抓一张，那个抓一张，放在白板一起比较也可以。如果说教科书没有的话，好，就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式，就很灵活。好 ，OK， 所以这个是跟老师稍微再分享一下我们这个简单的工具。